起感觉这只享受，有一次日记里也真的疯狂，因为你的微笑幻化成风，你大大的勇敢保护着我，我小小的关怀喋喋不休，感谢我们一起走了那么久，又再一次回到凉凉深秋，给你我的手像温柔野兽，
陈登县的人，姓孙，叫孙德龙。干嘛还说他什么地方的？哎，因为他这个说话不同。山登了，腰子不在，在家五尺以内，他因为这沟杆子五尺多长了。这嘎桌呢还夹个账本儿，刚算完账回来，就这样，好喝酒啊，喝醉了，走道晃晃悠悠，嘴里他还念念叨叨，是，啊，不，别忙，他说不忙，你先别忙，怎么我怎么别忙啊？你忙去没？你学了半天咱都不懂，你还学什么？你说了半天不懂，我白说了什么？你不懂啊？什么都不懂啊？我问问你，怎么叫奉天承运？怎么叫皇帝诏曰呀？哎，皇帝诏曰你不懂啊？告诉你，皇上说话就叫皇帝诏曰。哦，那个幻想学话嘛叫皇帝诏曰。那我要学话呢？那我哪知道去呀？我知道你那算什么诏曰呀？你那个，那我不懂。好好好，你往下学。我呀，别往下说了。说完了，回头你不懂，念完了我再给你讲，太麻烦了。干脆我告诉你，按了手，是这种哑谜才行。范范，你怎么觉得我不会打哑谜？你怎么觉得我不会念你？那么就带进来了。他呢，到里头见了这个谢的人。还能学呀？当然了。那么走吧。您。连我这脑袋都保不住，这有点容易，都怪上之处，国主万岁能有个原谅。如果他要赢不了老道啊，那就甭见驾了。好，阿良一碗无根水，你家法官该用何物我不知道，你们问他的。皇上一听，我问谢大人，谢爱卿，咱们这法官该用何物？那我哪知道？心里想谁知道他用什么呀？他干脆也给他来这么一份得了，回头带现要也来得及。预备这么两份，人多好做活。当时法台一会儿工就搭上了，怎么那么快呀？你看，啊可不是吗？沙高一埋上啊。横着的竖着的，上的床几块板子，底下芦席一圈，这就是发台嘛。三丈三高，四丈多长的沙高就搭起来了。搭起来了，这个老道呢就到了东边这座发台底下。连国，贫道上发台一上等候你家法官。说完这话一胆袍袖，脚底有个小旋风脱上去。文武过关一看，真法术。老道上去之后呢，就坐到太师椅上，单手打稽首，闭目养神。谢爱卿，找咱们的法官去。是。谢的人就奔朝房，到了东朝房，哎，法官，孙德龙揉了揉眼睛，一看皇宫内院。怎么说的？越想这茬越害怕，怕着怕着，咕噔一声。我得死在他手里。
酒后无德，撕了国家皇榜，戏耍看榜钦差大臣，入皇宫，你也得死。拔人胆，跪着好好的，蹭蹦一下，放起二尺多高来，谢点人下。我们，你听我说呀，我不会打哑谜，我能进皇宫吗？啊，那会再好没有，你别这么玩笑啊。那个老道打架，也未必打得过我呀。不然不也是死吗？这样子到底来了，你放心，走找老道去。谢大人一听，你到底是会呀、啊、是不会呀、啊、你这话说的可含糊啊，这个这不是打架的事情，是斗法。哎，你不管了，走吧。谢大人一想，这也没办法，干脆遭篱笆一撞，撞到哪儿算哪儿吧，现在我也没法交差，走。那么就到了西边这个法台底下，上台吧。皇上那儿看着呢，光线在哪儿呢？
么累不着，往法台头上带他转。那儿，他一看，啊，就那个椅子上坐着那个串荒的，就是荒下，哎，就那个。四个大高个干什么？保驾侍卫净化武士，举着那什么玩意儿？金瓜副管家。哎呀，这么长！哎哎，你把那个第二个那个大高个给我叫过来，我托他点事，托他点事，你帮帮忙啊！哥。谢德人过来一看，乾清宫二等侍卫，王文元，王老爷，王老爷，来，给您介绍朋友，这是孙法官，这是王老爷。好，王老爷，你帮帮忙吧，帮忙，什么事儿呢？你多高身呢？我呀，皇上家选的最高的，身高九尺，身高九尺。你手里举着这玩意儿干什么？护驾的金瓜多长？护驾金瓜这个瓜瓣一丈四，一尺的瓜头一共是一丈五，一共一丈五啊。我算算，身高九尺，九尺呢，身高九尺，胳膊再伸长了二尺，九尺加二尺，一丈一，一丈四的瓜瓣儿，一丈四的瓜瓣儿，一丈一，两丈五，两丈五加一尺瓜头，两丈六，三丈三，行了。谢的人一听，你这算什么呢？你这什么叫行了？嘿，你不管了，哎，王老爷，你帮帮忙吧，你把这个瓜呀放平了拿着。怎么叫放平了？你不要举着，你这样拿着。哦，我这样拿着干什么？干行吗？我坐在挂头上，你受点累，你把我扔上去。那扔上去？我没听说过，那扔得上去吗？那个，哎，你要不扔我不逗了，这不逗。谢大人说：“得，王老爷，你受点累吧。这谁让咱们遇上这个事了呢？您帮个忙吧。”您扔一下试试。王老爷这个气，我头回当这个差事，往上扔呢，那行吗？那个，来来，没办法，放平了。他呢，骑在这瓜头上。行，有意思，别净有意思。你要拽着我也扔不上去，你提着点气。啊，对，我一说，咋甭告了，你就扔。啊，对。身大力不亏，身高九尺，哎，行，可以，怎么样您呢？啊，咱甭搞了，嗨，就这下子往上一扔，还真不含糊，法台三丈三呢，扔上够四乘四去，过了法台还有一丈多，您可听明白了，这一丈多往下这么一掉，那么厚的台板，算他不摔死也得摔个半死。可是怎么样呢？嘿，没摔着，有什么原因呢？他嘎着我家个大柱子勾杆子。您研究这意思，法台三丈三，扔上四丈四去，扔上四丈四，顺着四丈四往下一落，落下离这法台还有五尺，勾杆子有用了。这勾杆子瓣呢，就杵在台板上了，给卸了劲了。他呢，顺嘎着窝呢，往下这么一出溜，出溜，脚踩着台板了。他这么一拧身，铁，他站住了，就这么一下子，铁，把香炉扒拉掉了，香炉一碎，香灰扑了这么一事情。刘秋国这了义真人，这个了义老道，也倒霉催了。为什么说呢？他上了法台闭目养神，龙怎么来的，怎么在台底下磨翻，怎么坐着金瓜往上扔，直顶到扔上来
他都没睁眼。什么时候睁的眼呢？倒霉催的。法台三丈三，扔上四丈四，顺着四丈四往下落的时候，到这个时候，这老道才睁眼，净看见往下落了。老道一睁眼就吓一跳，无量佛，大明真有这样能人。看这位法官，脚架相云，金光护体，一定是十八罗汉大陆神仙。不然的话，也能从天而降啊！你这不倒霉催的吗？他以为打天上掉下来的呢，怎么扔的时候他都没看见呢？哎呀，大陆金仙，脚架相云，金光护体，什么脚架相云？香灰，香炉掉了，铺了一世的香灰，他瞧着像云彩，脚下像云，金光护体。就刚才我说他那布棉袍，这儿已经变缎子的了，就那地方，净抹油，杠刀子似的，啊，那玩意儿拿太阳一晒还不闪闪的冒蓝光，金光护体。哎呀，中国真有这样能人，他害怕了，这就是什么切敌必败嘛，害怕了，自己心里害怕了。无量佛，对面法官请了。好远，老道请了。老道一听倒不客气了，老道请了。法官怎么样，老道？嘿，这更干脆了啊！咱们两个人斗法，我干什么来的？就是斗法来的，斗吧。他大大咧咧这劲儿，他越这样，老道越害怕。这东西他一定有真能耐，不然他能这样的吗？探探他都有什么能耐？法官。贫道的哑谜我会36首，哎，我会七十二首。老大爷说那比我会多一半了，那就贫道我会念70部金刚经，我那个金刚经念去了没完。